这个男人缓缓蹲下身子，朝着眼前的辣妹望去，然而下一秒他就突然流出了鼻血。这一操作啊，直接把正在收债中的中秋给惊呆了啊！好家伙，这个债没收到，反倒还欠下一个情债。由于家庭不和，中秋从小缺少管教，在鱼龙混杂的社会当中，他误入歧途，成为了一名古惑仔。这天他在外面游玩，结果却意外发现了失踪已久的父亲。他跟着父亲来到楼下，然而下面的井上却对他瞠目结舌。原来父亲所谓的失踪，实际上却是在帮别人养孩子。中秋这桩瞬间怒火中烧，他气冲冲的回到家，吵上家伙，准备让他爹知道花儿为什么这样红。然而在这途中，他的母亲却不依不饶，百般阻拦。原来他的父母之间存在一个君子协议，父亲给了母亲一笔钱，让母亲赐予他追求真爱的权利。此话一出，中秋的三观当场就崩溃了。你应承佢噶，咁即系话你一早知噶，你一早知噶，你为咗几千蚊应承佢。在离开家之后，他找到了好友强哥，他们一起走南闯北，是一对出生入死的好兄弟。但如今的他为了不让女友受苦，已经金盆洗手，做起了正当工作。中秋闻言后，心中瞬间五味杂陈。对于一个家庭不圆满的人来说，他是多么的渴望爱以及被爱。在这之后，他再次来催债，结果却发现家里只有他的女儿。就这样，他们开始了嘻嘻哈哈的大闹。在打闹当中，中秋逐渐对眼前这个平头女孩产生了兴趣。他家阿平与中秋的家庭环境差不多，父亲借钱不还，丢下母女跑路，而母亲则自甘堕落，借钱去打麻将。年仅16岁的他，不仅要忍受家庭带来的精神伤害，与此同时他也要承受疾病的肉体伤害。在医生的检查下，阿平被诊断为肝癌晚期，如果在指定的时间内不能找到合适的肝源，那他的年纪将永远被定格在16岁。此时的中秋情窦初开，并不是很清楚什么是爱情。对于他而言，爱情啊就跟兄弟情一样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出于兄弟之间的义气，他毫不犹豫地在器官捐献书上签下了自己的姓名。在这之后，他渐渐明白了强哥的处境。为了能成为和他一样的好男人，中秋决定金盆洗手当一个好人。但在道上混的想退出哪有那么容易啊，不是你去找别人，就是别人来找你。在这时，他的小弟阿龙突然出现，在慌乱之中他躲进了厕所里，但不巧的是他最终还是被眼前这群小毛头给抓住了。阿龙天生智力缺陷，所以他的父母们都不承认他这个儿子。从此之后，他一直生活在中秋的家里。对中秋而言，阿龙不仅是他的兄弟，同时也是他的一份责任。在看到阿龙被追后，他火速赶到现场，并且狠狠地教训了这帮小毛头。在回到家后，中秋把阿龙洗去了身上的污渍，从他熟练的手法上来看，完全不能与他的年纪相提并论。其实在内心深处，中秋也想当一个普通的青年，但出于社会的压力，他不得不扛起担子，强迫着自己快速长大。洗完澡后，阿龙的脸颊上不断流出鲜血，为了止血，中秋拿出了一张祖传创口贴，啪叽一下就呼在了他的脸上。不得不说，这止血能力也杠杠的呀。这一天，阿龙正在慢悠悠的走着路，就在这时，头顶上就突然掉下来一个妹纸。由于楼层过高，妹纸当场就失去了生命体征。一旁的路人见状，纷纷掉头离开现场，但唯独只有阿龙好奇的走了上去。他蹲下身子，捡起两张纸片，并把他们带回了家。到家后，中秋拿过来一看，竟然是两张遗书。哎呀，这可把中秋给吓坏了。哎，你祖命爷啊，什么东西都往家里带，这遗书啊，遗书，哪个破该？从这天开始，中秋的生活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，每天夜里他都会梦到那个女孩子，然后每天的清晨他又会全身抽搐无法自拔。为了查明事情真相，他们根据遗书上的内容找到了那个令他伤心欲绝的渣男。在这之后，他们三人来到了他的家，结果却被他的父母给发现了。他的徐宝山是一名普通的高中生，因为在学校里遇到了自己爱的人而让他感觉到非常的不幸，于是他最终选择结束自己年轻的生命。在得知真相后，中秋的心里同时存在了两个女人，一个是身患绝症的阿平，一个是为爱而死的阿山。那天晚上，无数架飞机在中秋的梦中飞过，他没有详细的数过打下来了多少架，但他可以肯定的是，每一架飞机都是为了阿平而打的。虽然有时候阿山也可以出现在他的梦里，但他心里最爱的却还是那个留着平头的阿平。然而好景不长，在这一天清晨，阿平母亲由于欠债不还，遭到了别人的暴力收债。也看着阿平母亲无力偿还，于是他们打起了阿平的坏主意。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中秋挺身而出，阻止了胖子的行为。在经历了这次事件之后，中秋打心底的想给阿平一个幸福的生活。他先去找到母亲向他借5000块钱，母亲闻言瞬间惊呆了啊！不过这也可以理解啊，因为那个时候还是99年，5000块可不是个小数目。也看着行不通，中秋回到家里偷走了母亲仅存的2000块。接着之后，他向自己的老大荣少爷求助，但令中秋感到诧异的是，荣少爷不仅不同情自己，而且还嘲笑他感情用事，女人只会影响我们拔刀的速度，你还年轻啊，玩玩就好了嘛，逢场作戏何必认真呢？然而此时的中秋已经陷入了爱情的陷阱，无法自拔。任由荣少爷怎么劝说，他都毫无波澜。为了让中秋赚一笔快钱，荣少爷提议他去做一名没得感情的杀手。中秋深知其中的利弊，在荣少爷说完后，他连忙拒绝。然而屋漏偏逢连夜雨，在中秋回家后被母亲现场抓了个正着。第二天，伤心欲绝的母亲决定与中秋断绝来往。就这样，他从此消失在了中秋的世界里。中秋见状，心里满是愧疚，但世上什么都能买到，唯独没有后悔药。接着之后，他来找阿平谈心，结果却发现阿平的病情开始恶化。人们常说乐观是疾病的克星，为了能让阿平开心，他们三人来到了一座坟山啊！不得不说，你们这是真寻开心啊！然而在短暂的快乐过后，中秋不得不再次面对现实。为了能让阿平健康的活下去，他决定去帮荣少爷完成那笔生意。他来到一个公共厕所，并在里面成功的拿到了一把 AK。确定了时间地点后，中
中秋提前进行了埋伏。在看到目标人物后，中秋快速向他们跑去，并且果断发动了攻击。完成任务后，中秋如释重负，他熟练的将 AK 丢进垃圾桶，随后转身潇洒离去。但令我们没想到的是，眼前的这一切都只是他脑海中的幻想。他虽然很会打架，但对于这种事情，他多少还是有点忌惮。在看到目标人物后，他并没有火速出击，而是呆滞了片刻后就落荒而逃了。在这天傍晚，中秋跟往常一样出门倒垃圾，但在这时，他的身后就突然出现了一名滑板靓仔。只见他来了一个强人所难及的，朝着中秋的要害连续进攻。这个作为一个北强人，当当。得知中秋住院的消息后，阿平伤心不已，但他的母亲却一改之前的态度。他开始承认阿平与中秋的关系，并且表示他十分喜欢中秋，而他这么说的原因完全只是为了转移中秋的肾。但此时的中秋并没有去世，而是陷入了昏迷，所以按照相关规定，医生否决了他的想法。在主角光环的庇护下，中秋成功的捡回了一条小命，但他不知道的是，自己心爱的女孩从这天开始就已经与他阴阳两隔，再也无法相见。康复出院后的中秋来找兄弟，结果却意外得知了阿龙的死讯。原来在中秋住院的期间，荣少爷安排阿龙去偷面粉，结果却不幸失手被害。在得知真相后，中秋找到了荣少爷。这一次他鼓起勇气果断开枪，成功的帮阿龙报了仇。走投无路之下，中秋本想来个痛快结束自己不愉快的人生，但说起来容易做起来难啊。中秋心里明白，他在这个世上还残留着些许的牵挂。在这之后，他来到了新妈妈家，结果却发现自己的老爸在两个月前就已经去了上海，至今未回。中秋闻言眉头一皱，你这个渣男。在这时，中秋的脑海里浮现出了与母亲相处的画面。从母亲离开的那天开始，他无时无刻都在盼望着母亲的归来。随着时间的逝去，他逐渐看清了现实，而正是这份现实让他下定决心要改变这个世界。在公交车上，那个催债的胖子正在搭讪学生妹，下一秒中秋快速转身果断扣动了扳机。然而令中秋没想到的是，这个胖子出了六件狂徒，血量是相当的高啊。忽然之中，中秋不幸中弹，待在自己顽强的意志下，他重新站起身子，并且朝着胖子连开数枪。在完成了使命后，中秋将阿山的遗书寄回了他的家里，而他自己则来到了阿平的坟前。随着中秋扣动扳机，他与阿平终于在另一个世界再次相见。活着的人总喜欢去评价死去的人，骂他们没有勇气，没有志气，甚至还骂他们没有良心。然而在这个世界上，又有多少人能够真正知道中秋、阿龙、阿山、阿平他们心中想的是什么呢？我想绝对没有。但有一件事情可以肯定，就是他们现在非常的开心。这部电影名叫《香港制造》，是陈果导演回归三部曲的首作。李灿森饰演的中秋从小好勇斗狠，结党打架。不仅如此，他的家庭也是四分五裂。父亲在外面重新有了家庭，母亲则丢下自己扬长而去。一个自杀少女的遗书将三个人的故事串联在了一起。然而他们最叛逆、最需要指引的时候，就全部都处在一个无人问津的状态。在故事的结尾，中秋深刻的认识到了自己的错误，因为自己的年少轻狂，他辜负了太多人的关心。但世事变得是如此之快，还没等他来得及做出改变，这个世界就变得不一样了。作为李灿森的首部参演作品，他几乎可以说是本色出演。在第十七届香港电影金像奖上，他获得了最佳新人奖，同年顺利签约到刘德华的公司正式出道。与此同时，他稀奇古怪的穿衣风格也为他日后的潮流奠基了方向。哦对了，我有朋友说我长得很像李灿森啊，你们觉得我跟他像不像啊？在坟山上的两场戏堪称全片之最。三个充满担忧的孩子装作无忧无虑、放肆无边、天不怕地不怕的样子，在坟间穿梭，试图找出死后的秘密和活着的疑虑。薄雾笼罩在这片坟山，模糊了的城市背景变得犹如鬼市。而再一次出现在坟山时，中秋终于平静地坐在了爱人身边，他的朋友女友都在另一个世界等他。与此同时，围在他身边的也终于不再是他所厌恶的大人，而是一群少不经事的儿童。世界上有这么多人，随便圈起几个便成了一个世界，选中其中一个和另外几个圈起来又是另一个世界，看似缺少交集却又互相影响。冥冥中电影就是这样的巨网，一个人物在许多的世界气泡间穿梭，在两个世界的边缘处撞得头破血流，直至壮烈牺牲。生命无色兔只不过是吓人的借口，我最憎啲大人一边话嚟教你，一边又嚟害你。全片用第一人称自述的方式记录了香港的繁华场景，同时也记录了那段不堪回首的岁月。这个视频呢，是我去年7月3号做好的，想着刚好是香港回归25周年，准备蹭一波热度。结果好家伙啊，视频压根就发不出去啊！往常都是其他平台无法通过 ，B 站秒通过，这次呢却是其他平台秒通过 ，B 站无法通过。恰巧今天刷 B 站的时候，无意中看到一位大佬也发了这个视频，所以我也想着再试试看。毕竟梦想还是要有的，万一实现了呢？不过我也想不通啊，这部片子为什么会被禁啊？里面的故事情节和那个年代不是很匹配很真实吗？难道活在虚假的乌托邦童话世界里才是真的吗？但后面啊，我又想了想，也对啊，毕竟现在说实话就是在犯罪，活在童话世界里呢好像也没啥不好的啊。在原文案里我又写到点赞过1000，更新香港回归三部曲的另外2部，我现在想想呢，还是算了吧，这个老实人不好做啊。不知道这期视频能不能通过，这段配音呢也是重新录的。如果大家能看到我的视频，还希望多多一键三连啊。那本期的视频呢就到这儿了，我是尼莫，一个不怎么正经的 UP 主，我的车速很快，请系好安全带。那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